一杯牛茶，过来看一下啊。嗰啲牛雜幾錢碗啊？10蚊。話俾一碗啦。好。哦，都好香喎！呢啲好似細路仔以前食嗰啲味咁喎。係啊。牛杂，古时是富人们茶余饭后的零食，现在老广爱食牛杂，甚至超过肠粉。对老广州郭志雄来说，一碗热气腾腾的牛杂用了哪些料，正不正宗，他最清楚。喂，你好。係啊。郭志雄做餐饮30多年，因为好味。不少客人找他做私家菜招待朋友，几乎每次都少不了拿手的牛杂。哇！啲今日啲料幾靚喎。仔细的反复清洗，熟悉各部位的肉质纤维，为了做出口感味道俱佳的牛杂。离不开郭志雄多年的摸索与多次的试验。牛杂要吃到嘴里，还得有一番功夫。郭志雄会根据不同部位安排炖煮的時間。牛肚嗰個肉質纖維咧，佢比較緊啊，就要落早啲，10分鐘以後，咁我哋就將牛膀啊、牛腸啊，咁啊就放落去咧，咁啊就一齊燜。焖好的牛杂，锅蓋未開，香味已然掩蓋不住。我哋燜呢班牛雜咧就燜好啦，好香㗎，但係就唔能夠馬上食用嘅，1個鐘頭以後先能夠開始食用嘅，等佢充分入味。腸與肺彈牙耐嚼。肚與喉爽脆入味，牛膀松軟甘香，不同的肉質纖維幾乎統一，但又保持了各自本身的味道。今天，郭志雄迎來了一位特殊的顧客。咁啊，又嚟試試我啲牛。好啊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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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好。刘都东是在2010年与郭志雄的牛杂邂逅的。自从那次尝过味道之后，郭志雄的店搬去哪儿，他就追去哪儿。如今已经过了8年。应该是这一碗。牛杂里令刘都东印象最深的，莫过于牛膀。牛杂里边有牛膀，多数的证明他选择的牛杂是新鲜的。牛膀要把它弄得很干净，然后吃起来没有异味，是比较难的。如果你吃到了一个很干净的牛膀，说明这个厨师是花了很多的心思跟功夫在里面，很有嚼劲，有一股干香味。但是最后这一碗，我一直在吃的这个马克做的牛奶。晚上客人聚齐，牛杂由街头小吃变身为餐桌主菜。这款经典小吃由富户的高墙大院走出，成为寻常百姓的街边零嘴儿，见证了历史翻天覆地的变化。广东不产小麦，但并不影响老广嗜好面食。各式茶点把面演绎出迥然不同的南粤风情。早上6点，增城东区市场内的包子店就要开始准备蒸包子了。在衍生成饮茶文化前，茶点不过是人们早起劳作的果腹之物，以粗粮为主。
叉烧包、鸡球包出身并不金贵，老广们把它们称为大包，既可当主食扛饿，又有点心消闲的滋味，至今是早餐中的主角儿。要2个是吗？好，要燕麦的还是要白的？给我们不要走。白馒头啊，3盘。小店里忙碌的背后，是24小时不间断制作的工厂，源源不断地为这些早餐店提供各式新鲜包点。经营这间包子厂的林伟贤，同样对廣式大包熱忱不改。每日都要做到咧，就係20萬，有時咧就突破到30萬隻。而我哋做出嚟嘅咧係即做，今晚做完之後，第日早上咧就即刻咧就係燒去整個珠江三角洲。對廣式大包的喜愛，還得從10年前說起。原本做餐飲生意的廣州本地人林偉賢，總想念小時候吃過的叉燒包，於是便開起了包子店，專賣叉燒包。沒想到手工製作的包子很受街坊喜歡，10平米的小店常常排起長龍，每天最多能賣出6000個。而最吸引顧客的是叉燒馅兒裡藏着的老廣味兒。去皮的新鮮豬頸肉肥瘦相間，煮了不柴不膩，嫩中帶脆，是製作叉燒包最好的馅兒料。清洗後切成大塊，放入滾水中煮開，撈起瀝乾，炸上一遍，前期準備工作才算完成。為了讓口感更接近老廣們記憶中叉燒包的味道，叉燒的烹製也是大鍋炒製。豬頸肉入鍋後，加入酒、生抽、糖和秘製的醬料炒熟，不加一滴水，這樣才能使醬汁濃郁，完全將豬肉包裹。一鍋25斤豬肉，反覆翻炒，考驗師傅們的臂力。一塊叉燒的美味與否，從豬肉的選擇、醬料的秘製到火候的把控，每個細節都十分的重要。咁嗰啲市民一試啦，哇！隻包個皮咁鬆軟嘅，再食到啲餡咧，哇！呢種咧就傳統嘅口味喎。做好的叉燒色澤暗紅，肥瘦適中，用機器打成均勻的肉碎，便可以用來製作包點了。10年間，機械化慢慢替代了傳統手工，而這裡的叉燒包依然堅持手工製作。從揉麵、分塊、製成麵皮，每一步都離不開師傅們的雙手。人工係經過咧就反反覆覆用啲係陰力去完成佢嗰個工藝流程。你搣開隻包，手工做出嚟，佢係好細膩。2兩麵皮，6錢叉燒餡料，一個個叉燒包在師傅們的手中成型了。80個師傅，每天要完成10萬個包子的製作。做好的包子經過發酵，就可以入蒸籠了。為了保證叉燒包開花，溫度和時間的把控十分重要。經過高溫蒸製，包子裡的面筋、氣孔、紋路達到最佳的效果，可以膨脹到12公分，比起茶樓裡的叉燒包至少要大2到3倍。出鍋的包子外皮雪白，包面含笑而不露餡兒。輕輕掰開，微微上切的叉燒餡兒軟嫩飽滿，油潤而不膩。每個月，包子廠都要消耗大量的麵粉。潮濕多雨的廣東，
并不適合小麥生長，原料大多來自北方或者是進口。七哥，睇下啲小麥啦，嗰個係美遠白麥，質量非常之好嘅。都係達到我哋個要求啦，小麥咧就係有季節性嘅，夏天如果國內嘅小麥咧就係比較係適合。如果呢個季節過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採用進口小麥。睇下啲粉嚇，嗰啲粉。做餐飲出身的林偉賢知道原料對品質的決定作用，總會定期到麵粉廠採購。呢啲全部都係同我哋生產嘅。經過脫殼打磨，這些小麥將成為製作包點的材料。和北方的大包不同，廣東的包子使用的是精麵粉。麵粉選用，林偉賢有自己的標準。因為一粒麵粉咧，就佢分好多個組織。咁而家我哋採呢隻麵粉咧，就係要攞一個粉心，佢嘅麵粉味同埋佢嘅筋度係最適合做我哋第一包嘅。買回來的這些麵粉將會經過師傅們的巧手，成為一個個我們熟悉的包點。這些年，除了最有名氣的叉燒包，不斷研發改進的流沙包、燕麥包、核桃包、紫薯包、紅糖包等50多個品種，也豐富了江南第一包的麵點食譜。好啦，呢啲係今日新嘅品種，新研發嘅柳葉包。柳葉包係自己做出嚟嘅，一定要試啊！而林偉賢也沒有停止對產品的研發，老產品的抽樣和新產品的試吃成了每天的必修課。係啊，佢因可能啊開心人啊做開心包係嘛？在林偉賢看來，做包子沒有秘訣，遵循傳統，一張一弛，一板一眼，一心一意，成就街坊追尋的一道美味。作為廣州本土的秋季果品，增城甜柿個頭比北方柿子小很多，但果肉細密，無核多汁，成為老廣在視覺和味覺上感受秋色的不二之選。只需當地自製的三角叉輕輕一擰，軟柿子便避免了落地之苦。誒，賺到啦！吳靜做過外企高管，也當過工廠老闆。渴望回歸自然的他，自從經營民宿之後，絕不錯過親手採摘食材的野趣。呢度咁多刺，全部爛晒響個地度，好可惜啊！在村子裡待了3年，他最知道各家藏着的美食秘密。去村入邊曬得最好切餅嗰個阿凡屋企，再去收翻啲，再俾啲客人做飯後果呵。阿凡家的柿子剝去外皮，晾曬12、13天，脫水後便能保存半年之久。但要得美味，同樣要觀天色，勤收納。如果太陽曬出嚟就嗰種色啦，如果陰天曬到就呢種色啦。佢就咁樣暴曬，你哋唔使加啲乜嘢？乜都唔使嘅，係純天然嘅。在田地中尋找新鮮食材，是吳靜名正言順偷得半日閒的方式。民宿餐單的增城食寶，正當季的紫玉淮山吸引了他。呢啲細細條嘅可以攞嚟煮煲糖水食。為了便於挖取，淮山的種子會放在竹繭裡種下。不過，哪怕橫向固定生長，完整挖取也非易事。哎呀，斷咗啦！不過嗰個紫色好靚啊，真係紫玉淮山嚟嘅喎，好靚。民宿溯溪而建，潺潺流水下暗藏美味。員工都是當地村民，閒暇時捕撈廣東山林溪地盛產的山坑魚。吳
吴静倒也乐见。有冇魚啊？有。本土出产食材，本土烹饪手法，本土著名菜肴，农家菜如何做的雅致，是本土大厨面对的难题。增城正果镇黄塘头菜已有100年历史，是老广钟爱的咸菜之一。腌制晒干，饱满结实，剁碎后咸味飘香。农家俗物的传统料理就是头菜肉饼，改造成肉丸后弹牙利口。吴静的搭档建筑设计师赖公是客家人，对于民宿出品的美食也有自己的标准。材料我觉得是要当地当季的。我挺喜欢它这个颜色的。紫玉淮山软嫩清爽，花青素含量高。晒好的山坑鱼油炸后酥香持久。配上当地特产岭南佳果荔枝酿造的冰酒，清新甜爽的口感，在解除油腻之余，迅速提升了炸鱼的鲜味儿。每次兜兜转转，看到村民家的旧坛子，总忍不住顺便收一些回来，因為他覺得當地舊物散發的時光味道和當地美食相得益彰。個花我擺喺酒店嗰度咧，就種粒花啊，大概幾錢到咧？時光的保存是對耐心的考驗。吳靜和賴公近乎偏執的性格，讓民宿超過3年才建成完工。所有房間的擺設都是自己設計，一磚一瓦、一花一樹更是自己挑選。呢啲節咧要節好少少，有少少強迫症。山居雅石，起因卻是百年庐江堂的雅舍。跟混凝土相比起来，它相当于是会呼吸的墙啊，它可以吸收一些湿气进去，在干燥的时候再把那里湿气给排出来。采菊东篱下，悠然见南山。也许每个中国人心中都有一个自带美食的桃花源。相居岁月，只有当心灵真正沉静，才能体会味道的美好。